啊，别想，这个太晚了。什么太晚 ？Alan Wake 2不都进了，都游戏都没出呢。我也不知道，哎，我都不知道这怎么投。Alan Wake 2游戏都没出呢，你把它放在年度列表里，我怎么投啊？我们玩都没玩过，怎么投啊？我还想说呢，这个是、为什么他要把那个没有出的游戏给放？你现在出这奖的这一，难道不能算明年？为什么算今年？所以他投票截止日期到底是他出之前。不，但你也只能投一次嘛。啊，是，那你就等到他出了之后你再去投。这太离谱了，出了之后还要第一时间玩，我可没空第一时间玩，拜拜。反正火力、我投了什么人来着？等等，不行吗？我身上有违禁品吧？那我先去塞多尼亚换个船。我身上有没有违禁品？我身上没有违禁品。没有没有，放心。哎呦我天哪！什么安全？地方又不能出，重新停一下吧。不应该开大车。听说飞人。Approaching ship, you enter three star collective space. Maintain your current course while we scan for contraband.太阳航宇的总部是在龙神里面是吗？去看。哪栋楼来的？我不记得。那不是龙神楼吗？应该是龙神。哦，对，太阳航宇是。主要它还有贸易大楼，你在这两个楼我应该搞过。不是怎么回事？我操！不是，这个降落视角卡在安德烈亚两腿之间。这降落视角卡是他站。这是两腿之间吧？怎么卡在两腿之间啊？卡在裙子底下好像。不是穿裤子的吗？我给他裙子啊。你给了他裙子。我忘了这好吗？这不好。原来你给他裙子就是为了看这一。我这关我什么事？可是你们没看到，后里，啊翻了，哎，不大声，咳嗽。What you think with even the effort to make this place livable is astounding. There's no end to what can be accomplished when there are credits to be made. Good. 那就是开仓口子得放好。Raging industry. Question that Raging has some influence. 这里会有一架。龙神。第一次来龙神公司。对。有没有会来？哇，太阳航宇里面这么苹果，我操！不是，这配色让我想起2001太空漫游来了。这个白红，不是这个白红特别2001。这里发生什么？还有 showroom， 有两个。哇，这家船厂的风格确实挺突出的，太阳航宇。The perfect mirage of style and substance. Tayo Arrow， 不是这什么词啊？这是啊，不是 Astroneering。靠！对，
What ship is the most? Me. Be careful out there. Neon never sleeps. 好漂亮啊，这里面。Right here is one of the best posts in Neon. 哦，对，他那个星际公民加绍弹那个，他现在不止那时候就开拓那个，就他其他船就增加了一些功能。他只是那一艘船是建可以建最大的那一种。其他的都是间隙。造船厂一直在寻找人材料，与其给我们竞争对手助力，何不直接卖给太阳航运？如果你是独立推进人，请与佛恩索巴金联系，我们携手交付下一代令人兴奋的宇宙飞船，成为太阳航运大家庭的一部分。好嘛，要是每个船厂都有一个支线的。By now, every tile innovation gets copied by the other tile. 每项创新都会被造船厂抄袭，别的造船。Unless I miss my mark, someone as interesting as you doesn't work here. Welcome to the office of the famed spacecraft engineer Dara Ulrich. Such as it is. Word of advice: walk carefully. Dara is in fine form today.It is tough for anyone to live up to her example, even Dara herself. 什么太空乔布斯啊？这太像了。然后那个首席，脾气不好，要求很高，是吧？感觉每个造船厂除了斯特劳都有那个海神级。We do core spacecraft engineering here, pure R&D.We are also supposed to be designing daring new customer-facing features, things to get people revved up about our product lines. So, I see no harm in going for the easy wins. Instead, we focus on always being on the cutting edge, and too often we come up with nothing. Dara would have us tilt at windmills forever. True, we actually succeed sometimes.The feeling of that? Nothing like it. But there is no shame in going for the low-hanging fruit, as my professors called it. Oh, dear Lord, don't let Dara hear you say that. Dara is taking a very hard look at thrusters. How they work, how they could improve. Bold stuff, and I must admit, if it bears fruit, well, captains would really benefit from it.But it's so easy to lose yourself chasing rabbits down the rabbit hole. It changes minute by minute. I have 3 doctorates in spacecraft engineering and related fields. I push to be assigned here, and I've learned so much. But the working conditions leave something to be desired. So what we need is copper. We need a small shipment, 500 units of it.Come back later then. What we need is always changing. It has been a pleasure. Yes, yes. Welcome to the Tile R&D department. I am this close to tendering my resignation. The absolutely relentless requirement for features, features, features. You cannot rush brilliance, ingenuity.星舰设计啊 ，perk。Were there much vaunted competitive edge? 想到斯特劳造船厂。All the star yards are thick as thieves. Any innovation is reverse engineered in moments and available later that afternoon. Okay, okay, not literally. I'm being metaphorical. Why? Yes, that's right. Maybe this conversation isn't a lost cause.We're a bit on edge. A deadline approaches, and we are well behind. What we do here is explore where poetry meets engineering. When we do it right, the clouds part, and it's like the light of heaven. But the pain we go through to get there, well, it is hell. Absolutely. Even the times we fail, at least we try. Hope Tech ships are little better than flying blocks, and Deimos aren't to teach, certainly, but ugh.啊，没有品味是吧？微软唯一的问题就是 perfect elegance.
这就是苹果，火药就微软，是这意思吗？我以为轻轻更像是微软。哦，星星没感觉，他们对星星没什么意义，感觉都是火卫二没有品味而已。火卫二应该像诺基亚的。火卫二虽然好用，但没有品味，意思那不是微软吗？对。Unless you're hiding a doctorate diploma in spacecraft engineering on your person, I'm afraid not at all. But I've already vented to a complete stranger enough. Hello, I've already said that, didn't I? What? The fancy boy?He's barely learned his letters, and they assign him to me. All he cares about are cheap thrills. A more ergonomic pilot seat? Really? We are building the future here, not cheap meat for press briefings. In other offices, tackling different problems, they have a distributed model of development. Vern and I are working on core research, things that could be applied to all classes of spacecraft. In other offices, tackling...Vern and I, 分布，分全星际协同育碧模式。Yes, yes, yes. Goodbye. This is where the magic happens. Another time, I hope. 然后育碧蒙特利尔多少人吗？我今天查了一下，够200，一个工作室4000人。啊，也就是什么意思呢？一个工作室啊，不是工作室群。育碧蒙特利尔 ，BGS 马里兰有250个人。也就是说他是16个贝塞斯达马里兰哦，而且都别说贝塞斯达了， EA 温哥华有 EA 温哥华是个，也是就育碧蒙特利尔内部也分组的嘛，EA 温哥华内部也分组，但是EA 温哥华1300人，育碧蒙特利尔4000人，我的天哪！提供了多少？那楼多大呀？我的天哪！这是不是全加拿大最大的单个的那个？这蒙特利尔怎么回事？怎么那么多？这么多做游戏的工作室？不是全世界最大的游戏工作室了吧？应该这人数4000，还有什么比这大的？萝卜都没。索巴金先生。抱歉突然打扰你，但我有个好消息，我是斯特拉艾克伦集团的造船厂的高级招募人员，我们留意到你和你的职业生涯有一段时间了。乌布里奇小姐的名字对新建工程师来说可谓如雷贯耳，就很少有人知道你在太阳航宇扮演的重要角色，有空来一起吃个饭吧。我好像你介绍一下斯特劳艾克伦集团，我们正在扩张计划，组建一个研究小组，缺一位 团队负责人，我们相信您是合适人选，有空联系我们，咱们好好谈谈俊相卡特，斯特劳艾克伦造船厂。You need something, dearest? I'm sorry to see you go. 那怎么低空飞行？都来。Too many people care only about. We're done then. Good. This is where the. Where else is art? Dara is taking a very hard. 艺术与科学在此交融。苹果公司的那种 slogan， 叫什么？叫人文和科技的十字路口，他们是这么说的。别说我最喜欢的两家造船厂是，我觉得就是应该是那个星星和这个太阳航宇，应该是火卫二跟太阳，火卫二还是有一些比较工业化的，但我最喜欢的还是星星。是不是先入为主啊？因为你第一艘船是星星，你就看习惯。外室就是，尤其是内饰，外饰一般，但是尤其是内饰，就内饰就是我觉得不知道为什么，我一看到星星的舱室，我就觉得哦，这是家，因为星空里我见到第一眼的那个居住舱就是星星的嘛，就那个感觉印刻进来，就是哦那个应该是，然后就看别的都不顺眼，就要那个星星的居住舱。然后尤其是星星的引擎，虽然它不强，但它真的好，就是那两个斜着的那个，我操，好漂亮啊！外面包裹着那个金色的那个纹路。哦，他们这边有这种
1:1尺寸的飞船模型，哎，对，有一些但不是全。他要是真的有个展览厅，就是展每个，对，又应该有全部的，我操，那哎 ，mod 这个好做呀，这个有 CK 以后，这个有 CK 以后绝对好做。就是你看这楼啊，它本来就是电梯加载是吧？那我直接添加几个楼层。而且对，而且它这些模块都是你在那个里面都能找的，就是它这个建筑本身都是他们用 CK 里用模块那个什么天花板拼起来的，然后再给、啊、自己拼一个空间站啊，再多加一个模，或者是知道了哎，对吧，所有的都做一个那个超级宜家太空宜家一样，维罗尼卡一样销售耶，马桶任务可以 sexy。Tayo brings out the very best in people. Space should be more than just getting from place to place. It should be full of color, excitement, and full of features you never even knew you needed. Tayo ships are like traveling in living art. Living art, what's up? I know, right? Are you ready to make your dreams come true?不是，他们这营销话术好强啊，是在飞行在活生生的艺术之中准备好让你的梦想成为现实，我操，这话术别的造船厂可没有这种感觉，营销大师特特劳就比较务实，火卫二，那火卫二更务实，火卫二、啊、不是霍普，霍普能飞就行了，谁能飞就行了。对，霍普应该算是那个，霍普是最那最最，霍普才是在星际公民的德雷克，他不是也是零件被海盗用，so they worked on making ships that really sung, had a joy to them, something special. Now Tayo is the jewel of Neon.又住了，上一个说自己是 Jewel of the Commonwealth 的。The founders of Tayo, Neon has a life, a beat of its own, and that is, so they. 生命力。Now Tayo, prepare to be amazed. 看看太阳航宇的部件。他这里主要卖一些那种二乘二、二乘三的。基路指挥剑桥，将军强化，将军大名，武士，其实都是这些东西，外观都是这个圆的，他们的标志性。那个扩，他们也是唯一一个有圆的驾驶舱的吧？那个霍普那个也有圆。哦，记得吧？那个大。啊，其实这个白矮星不是新星，只是他配那艘船而已。这个是Rayla D. Dean 公司的，不是。啊，专做影，不是新兴工业。阿瑞斯是叫什么 Panopts 这公司，这个是什么？这个是哦，这个是斯莱顿 S A， 雷顿 ，Reladian。啊，别忘了看那个船的名字 ，Slayton。Nautilus 都不知道怎么读啊，这些东西。氦三除完 ，Dog Star 狗星。Nautilus 这是个鹦鹉螺。Ballistic Solution。Nautilus 是鹦鹉。哦。因为公民有一。这个是太有的。哎，这个小小起落架挺可爱啊。我在别的地方没有见过这个四 G 起落架，难道就是这儿有吗？这个只有这里有吗？应该是吧。他自己的造船厂就会卖一些独特的，除了。那个平台，这小子太可爱了，好可爱啊！我操，那个推力有点太二吧，解构了。但是我的小小小船可以用一个，我觉得。你有位置？我不要这个推进器了，我不要霍普这个，我这边在，我看看啊，应该够我的小船。不行，我已经习惯了这个方向看上去这边了。起居舱，停靠器。它停靠器是这种。你中间那个舱是霍普那个起居舱吗？多合一。不是，是啊，是霍普的。看好那个多合一，霍普的多合一停。那我换个太阳的，要不？太阳的起居舱不是很好，哎。太阳啊，可以，太阳其实可以，太阳其实
看他那种灯光会比较昏暗的那种。他分 A 跟 B， 主要是不能看里面，操。你可以用个 B，B 我记得是带个胡子。胡子？炉子。你是说多合一吗？多合一是。多合一。只要他没有被你的通道啊什么的东西顶掉的。哦，不行，不行，不能用。我想起来了，啊，不可以用，没什么，当我没说。喂。没有，看错了。对。高一点。算了，我觉得不，主要是有一个问题，我原来这一个配的比较好看，因为它这边是有一个这么个纹路，你可以自己定义色。你就看霍普这边，他因为霍普他身上就主打一个线条多，所以他反而搭在这个飞船就充分的这暴露结构里面特别合适。他的可以用他那个太阳寒雨那个中部的那个热情，霍普这个肯定更好。我试一下，我觉得霍普这个线条更合适。中部二线。现在问题是，我要给这边加一个舱室，让它变得比……但是我又不想加舱室。推进器，要不？换个推进器了。换个那个翅膀的推。引擎。对，你可以换个翅膀的那个两个电力的推。翅膀。就是那个。像一侧翅膀一样的那个，对，就这个 S A L 吧。其实，我操，更可爱了！我操，这哎，这个很合适哎。对。我这个真的，这个引擎，因为它因为星际拓荒那个飞船，它后面背了一堆罐子，就但凡那种看起来像圆滚滚的东西，就往后面塞。但凡圆滚滚的就往后面塞就对了，这塞的巨合适，我操！等一等，那我想想，我如果把这个调整到这一边来，因为我这边需要放那个起落架，因为那边那一侧这一侧的起落架它两边前后都能接，所以这一侧可以放这个引擎，因为引擎下面不能接东西嘛。那么这样子的话，我就把这个东西移到这边了，因为这边有这个支架可以接它。我靠，这不完美吗？这样子的话就正好能接这个起落架，然后这边再放一个这个。嗯，我操 ，perfect。而且这个小小起落架非常可爱，而且主要是因为这个精确定位 4G 的特别可爱。这样子这一侧长这样，这一侧长这样。星际拓荒这边这个是绿的，这个绿，我再看一下那个，还真是这个绿啊！但是，Outer Wilds Ship， 标志性的就是它后面一个橙一个绿，这个是绿色，然后它这边这个旁边这个有一个是类似木头颜色的那种。差不多是这个颜色吧。很远。这个东西要再沉一点。现在不够沉啊。你有100多万就让他造这一。这船才花了我40万。不到不到不到，这船都没有花40万。挺便宜的其实。因为它小。而且它上不了 C 级嘛，反正不是上不了 A 级。
B 级就是，就便宜。Landing gear， 对啊。我在这边蹲。对，我超喜欢这个船的感觉，像一个机械，就像一个那种，特别喜欢这个风格，特别像那种机械拼起来的感觉。这一侧是红，哦，这一侧是这个样子是吧 ？OK。这一侧是灰色。有点歪，不想弄。灰色，黑色。这一边，好像深一点，绑带是蓝色，但是主体是灰色。Shit！ 干嘛？哦，你那个你 bug， 你把护盾换位置，不能换，我是特意要这样子做的，因为，完了，出事了，这下我操！妈的，停靠器 ，bug， 护盾换位置，换到右边去，不是。但是它边缘必须要有个凸出来的，我换到位置去，换到右边去，我就不能放这个了。可以放个别的什么结构的，不一定非得换。
有些不是放任何东西都不行，这东西必须在最外面，放任何东西都不行。不，有些结构是可以就稍微边缘一点，就是再比它出来一点，一个四维。这里压根也没有什么结构。该死的停靠器，我操这！这也不能这样子，因为这样子这个起落架接不上。怎么办啊我？哎，这样子可以，这样子还行。这个部件，那正好能又装些罐子到后面去。我操，罐子还没装够是吧？我吓一下你的盾，可以。太三储罐，我觉得这个样子，这个好啊。好，下面不能连，好个毛。哦，对了，那个 outpost 能用，它更新后去修复那个问题，感觉它。它的那个操作界面对手柄可能比较有现实的。制动引擎。作者是真好的，提什么要求？棒！
Oh fuck. Dude.造了半天，不如不造呢。靠，弄不好，弄不好，放弃。又回来了。Tayo is literally the best place to work in Neon. Fantastic. 搞了二十多分钟。We'll have your shiny new ride ready to go at the spaceport if you decide to join the Tayo family. We have the finest ships money can buy. 装几沙？是只沙呀。不是，你是买不到他的船，因为那艘船有两个守卫长号，你那个有两个守，你不可能买得到有两个护盾的船的呀。他怎么会有两？不会有两艘船？人就有两，但这个那也有可能。而且也没有一个用一样武器的。这个鹈鹕倒，但是鹈鹕又不是守卫长。独角鲸这艘船挺好看的。不是这个，没有一样，只能叫太阳航宇，还是更大概就是实时限制，随便搭。关几杀不是？没有，武器都不一样。哎、是混搭，有点想打 S S E， 没用那个 I N I 来加载 E S P。Wonder what Miss Ulrich will come up with next. 我是不打，打完直接万一拿这直接更新档都坏，谁打这玩意？啊，主要我们这样安装 ESP 其实也不知道哪个危险，估计还更大。再过一两个月再打。那岂不是白来霓虹一趟？造船厂的人我还不在这。Thrust is firing.
你的小飞船 Turfields， 我给他加多点武器，看你怎么就加多点武器飞不起来了啊？加武器飞不飞起？人电力应该是溢出的吧，不算重力器。是电力确实是溢出的，这还不如加多点。溢，而且溢了12个，满满。那浪费。引擎不错。可以不用，不能没有，懂不懂？不行，看着不用，那等于没有。亮在那里。就像4090，你拿，你比如说你买了个4090在玩 Minecraft， 那不就是浪费？我可以。那我也要有。咱们速度能到600多，我操！推进以后，回到太阳系。太阳系呢？太阳系等级1，我要写一下。我要把那个地点勘探研究部要改一下了，看来。坠毁地点在哪里？随机，不知道这个地点。坠毁地点好像是不是就不算那种就是。同样残骸的话，同样不同残骸的话，好像就两种。我说我写在这里面的坠毁地点。有个 tag 吧。4种。就俩，我就遇到过。这个不能叫死寂的坠毁地点了，这样吧，那这个就叫太阳航宇坠毁。太阳航宇舰船失事地点。对，来了来了，我把这个天然给探了。那什么星？啊，杰米森星。嗯？这叫太阳航宇。对。舰船坠毁。这，杰，哨站，就只有哨站两个字的那个，就是玩家哨站来的，是那个。那是玩家哨站。好，星球勘探，星系等级1。接下来我需要两个火星的卫星的数据，这两个当然就很简单。哨站这个我觉得就不需要，因为它是玩家哨站。之所以它有12个，是不是？但是玩家哨站上限是12个吗？不知道，不记得。单栋14要去看一下，没去过。单栋14，我怎么记得我写？三。No indigenous life signs, unless they.